外岁班班主要主笔啊，吼，讲研究这经济吼，发现咱无研究伊哦，读个英文爱注意吼，白话音加迄读册个音无共款吼，哦，坐椅啊咧坐啊读册读经的时阵啊，读个做条文刀，吼发现迄个水柱比较结构，然后印出来读经的好印将学书记在姓名后壁佫有4字，非多可得。啊，你个微观生存规模后壁佫有4字，起价身家，是啊，啊，单字经啊，有迄印个字音毋对个。哦，金碗了，金是迄个金银财宝的金啊。咱这叫了金碗了是金了金银财了金个满用到金满用到这。对啦对啦。袂使去这写字金。对啦对啦。金是今仔日的金嘛。金银财宝当是对啦，意思当对啦。对啊，念有那个念是大家啦，念大家啦。哦，迄个意思无共款的。所以这有学问了，有学问了啊。谢谢啊！哦，那这本我咱买足久啊，买足一档啊。哦，好上日记啊。哦，有，就是底下，灰土，这是土的土地。后面这后边都有灰土土地，后边都有。为关心存官官啊，当起价身家来当修安民的哩。好。这本为啥？对。要灰土可地啊，起价身家。我睇咧印的时阵会印甲无呀？这印了错字。啊，偏咧印，咱网下有印对咧，咱有印对。哟，所以嘛感觉咧。哦，啊，恁班班主哦，我写哩，我讲迄讲的这硕士论文啊，人生必读啦，人生必读啦，有，啊有迄千金铺的咧，哦，啊有迄个做千字文、单字经，哦，啊有游学经营的咧，哦，足地种哦，迄读册资料足地啦，四书五经吼啊，当迄个地种的经典哦，讲搁读。做明咧救苦真经哦，即讲话要救世真经，观世音帝君的大解元经，哦，啊来心经哦，对，因为是讲话做白龙旗啦，讲会当祖师的弥勒真经啦，啊读迄个做即讲话要时阵来迄个做救苦真经啦，救世真经啊。啊来到台湾好来，好，毋通坐伤久啊，去来行啊，哦，真然好啊，毋通坐伤久啊吼，哦啊，拄着爱去来行。啊，去三只地。